夏威夷疗法答疑篇。夏威夷疗法和欧波诺波诺是什么？夏威夷疗法是一种解决问题的古老智慧，最早的夏威夷人曾经修炼这个法门。我的夏威夷疗法老师修兰博士说过，最初的夏威夷人来自其他银河系，像世界其他地方一样，夏威夷本土有很多宗教传承，并不是每个夏威夷人都练习和欧波诺波诺，有些人甚至从未耳闻这种疗愈方法。修兰博士的老师莫纳西蒙娜女士把传统的夏威夷疗法更新升级，以便适应现代生活，并将这珍贵的智慧带给了我们。传统的夏威夷疗法需要整个家族在场，家庭成员之间一个个相互请求宽恕。现在我们明白，外面并没有任何人，一切只不过是我们关于他人的思维和记忆。所以我们应做的是负起100%的责任去清理这些记忆。不管是什么样的记忆从我们身上被抹除，它同时也会在其他人身上被抹除，包括我们的家人、亲戚、祖先以及地球。一切都会得到清理，你不需要每个人都在场来请求他们的宽恕，整个过程可以简单的在你的家中完成。记忆存在于我们的内在，随着我们清理，无论我们身上被化解了什么，也会自动在其他人身上发生作用，而不需要他们的出现或知晓。夏威夷疗法和欧波诺波诺的意思是正确运作和修正错误，即纯真以及去伪。我们生命中出现的一切都是一种记忆的显现，一个播放的程序，一个错误。这些记忆的目的是让我们拥有更多机会去清理和放下。夏威夷疗法就是我们电脑上的那个删除键。简单来说，当你拼错了一个单词，你不会对着电脑显示器大发雷霆说，都告诉你多少遍那个词的拼法了。你知道显示器对修正打字是无能为力的，你尽可以对着显示器抱怨一天，但它只会郁闷地看着你，心里想着，它到底想让我做什么呀？如果你想在屏幕上做任何改动，就需要使用删除键，删掉错误，留出空白，输入正确的内容。夏威夷疗法可以带我们回归空性，回到灵的状态，让灵感成为我们生命的向导。如此，我们才能通过自信的引领，在正确的时间出现在正确的地点。负100%的责任意味着什么？你在吸引你生活中的一切，也许你并未意识到这一点，但是你内在不断播放的记忆程序吸引了生活中的每个细节。自造化之始，你内在积累了大量的数据、程序、信息和记忆，因此你必须对你经历的各种由记忆重播所引发的问题全然的负责。你是被完美的创造的，你是完美无缺的。完美是指没有记忆、没有信念、没有执着、没有判断。但记忆不是完美的，你的很多记忆都源于你的祖先，一切都不是你理所当然认为的那样。我的问题来自哪里？我们大多数的问题都源自我们的祖先。举例来说，假设你的家族有糖尿病史，你可能会认为，我以后也会得糖尿病，因为这是家族遗传病。然而，你可以在得病之前清理掉这个有关糖尿病的信息。这也适用于各种情绪问题、金钱的匮乏感以及纠葛的关系等等。再次的，我们的大多数记忆都源自我们的家族先辈。
理的含义是什么？清理意味着每当问题出现时，你都愿意对此完全负责。你愿意说对不起，请原谅我内在创造问题的那部分。你可以使用任何已知的清理技巧，也可以跟随灵感创造符合自己心意的技巧。清理是一种请求神性清理累世错误的呼求。当我们愿意释放时，这个请愿就将允许神性清理我们内在的任何障碍。神性深知我们早已做好了释放的准备，而我们的头脑却一无所知。如何清理？清理是简单明了的，你的头脑很容易煞费苦心地思考，为什么只需重复我爱你或者谢谢你，就代表我在清理记忆了呢？因为当你说我爱你或谢谢你，或运用任何夏威夷疗法技巧的时候，你都是在对自己的境遇全然的负责。你其实是在说，对不起，请宽恕我内在创造问题的那部分。为什么我需要随时进行清理？也许你会认为没有事情正在发生，此刻的一切好似平静如水，但你必须随时清理，因为潜意识中的记忆程序无时无刻不在运作，永无止息。让我给你打个比方，例如一台 CD 播放机，当播放机的音量很小，你可能听不到任何声音，但事实上它一直都在播放。我们的记忆在24小时轮轴工作，只不过有时处在低音状态，因此进行每时每刻的清理是十分必要的。通过不断练习，你可以防止事情发生。你永远不知道因为你的清理，多少大门会被关上，而多少新机缘又将对你敞开。如何做到随时清理？小孩子是靠观察父母的言行而学习的，而不是通过父母的发号施令。你的内在小孩也是如此。当你决心对自己全然负责，专注于夏威夷疗法，停止在各式灵性法门中走马观花时，你的内在小孩潜意识将会替你做清理，它会自动发生。你的内在小孩负责你的呼吸，让你的心脏跳动，运作你的身体，同样的，它也可以自然而然地为你清理。当然，你必须一心一意，专心致志。如果你同时练习其他的法门，内在小孩就会产生困惑，不知该如何应对身体的问题。我清理的时候会发生什么？心智会发出清理的意愿，它是我们内在选择归零、放下而非纠缠于反应的那部分。当心智选择100%的负责，这就像是个指令被传输到内在小孩那里，也就是我们的潜意识，夏威夷语里称为尤尼西普里。内在小孩负责与我们的超意识链接，也就是夏威夷语里的欧玛库阿，它是我们内在的完美自信，全然了解我们已准备好释放哪些记忆。超意识把我们的请愿传递给神性，清理大体上就是这么运作的。请记住，你并不需要知道或了解这个过程，你只需有清理的意愿。现在就开始好好下功夫吧。每当你进行清理，总有事情会被化解，即使你对此毫无察觉。记住，没有例外，你无需知道它如何发生。保持开放的心态，像小孩一样至纯快乐，你会得到意想不到的惊喜。清理多久才能看到效果？因人而异，有时可以当下见效，有时则需要更多的时间。谨记，你生活中出现的每个人都是为了多给你一次清理的机会。
跟你一起生活、一起工作的人，往往是你最需要下功夫清理的重头戏。清理的目的在于不畏境转，安于宁静之中。开始的一段时间，你应该不期待任何清理效果，无论其他人有没有改变或者离开，你的宁静永在。无论是贫穷还是富有，你的宁静永在。无论周围发生什么，你的宁静永在。改变会按上帝的时间计划发生，而非你的计划。你要明白，那将是最完美的造化安排。我只需坐着清理吗？如何付诸于行动呢？在你做任何事情之前、之中及之后，清理总是必要的。持续的清理会创造更多获得灵感的机会。你需要学会聆听内心，采取那些感觉良好的行动。不过，即使你以灵感作为行动的向导，你仍然要坚持每时每刻的清理，保持开放、灵活，随时迎接新的变动。有时也许是一个大方向上的变动才是正确的选择，你要保持警醒，以便觉察任何一个即将浮现出来的机会。如何带着期待进行清理？期待也是一种记忆，它阻碍你以最轻松的方式获得最适合自己的东西。放下期待吧，放下自以为是的思维模式。无论你觉察到自己在期待任何事情，不管是好的还是坏的，释放它，返璞归真，重新发现你的那颗赤子之心，请对奇迹敞开胸怀。为什么我与内在小孩的连接如此重要？无论你是在开车还是排队，任何时候你都可以跟自己的内在小孩进行交流。时刻对这部分的自己说，我爱你，谢谢你，是至关重要的。这些都是帮助你与内在小孩沟通的巧妙工具。谢谢你使我们呼吸，照顾我们的身体，跳动我们的心脏。如果有任何事情造成你的痛苦，你可以请求内在小孩释放它。与内在小孩交流的时候，我们需要以爱的态度，而不是强迫他做任何事。不要像练习使用肯定语句那样。我们应该爱我们的敌人，也就是那些埋藏在潜意识或内在小孩中的记忆。不要抗拒我们的敌人，爱可以疗愈一切。内在小孩不但储藏你的记忆，运行你的身体，它也是在你内在负责与超意识神性连接的那部分。你的内在小孩是你生活的显化者。跟你的内在小孩交谈，在头脑里想象自己拥抱那个小孩，握住他的手。注意，一个人的内在小孩可能显现成男孩或者女孩，所以不要限于特定的性别。在你跟内在小孩交谈时，你可能会看到或听到他。如果你完全没有这样类似的经验也没关系，做就是了，自然而然，不要期待结果。当你跟内在小孩交流时，你其实也在清理。换句话说，好好照顾自己的内在小孩是清理技巧的一种。你可以从身心两方面思考一下你想释放的所有东西，然后带着爱和慈悲请求自己的内在小孩，请帮我释放吧。任何时间你都可以跟自己的内在小孩谈话。你可以跟他说，我为我过去生生世世忽视了你的存在而感到抱歉。你也可以跟内在小孩承诺，以后你再也不会抛弃或忽略他了。如果你在寻找最佳伴侣，你的内在小孩是最佳人选，他就是你一直寻找的那位。我如何自动清理？把清理的过程交给你的内在小孩，并专一于夏威夷疗法的练习，
不要让内在小孩与其他方法混淆，这样内在小孩就会在你顾不上清理的时候带你进行清理。当他确信你愿意对生活全然负责，因而每当问题出现，他就会为你清理归零。如此，你便进入自动清理状态了，内在小孩包揽了一切。这里我想明确一点，对生活负100%的责任，并不是要制造内疚或者让自己感觉像个罪人。它的含义是，你要为你内在不断播放的记忆程序负责。如果你有清理工具单，或者你上过夏威夷疗法的培训课，你就可以把这个工具单放在枕头下。潜意识是从来不休息的，因此它会阅读这些材料。现在可以算是24小时都在清理啦。当然，你的意识心会感到疲劳，但你的潜意识从来不会。因此，当你的心智在休息的时候，你的潜意识会接手继续。如果带着焦虑入睡，就可能达不到清理效果。碰到这种状况，我会建议你入睡时不断默念：谢谢你，谢谢你，谢谢你，我爱你，我爱你，我爱你。就算你处在疯狂、不安或对某人的愤怒情绪之中，这些短语至少都可以提醒你释放。现在你在睡觉的时候，也可以更多的用此做清理了。你会惊喜地发现，就算白天你经常忘记清理，你仍会感到你的内在小孩潜意识正在为你进行清理。为了确保这个效果，关键是要训练你的内在小孩，让他明白每次出现问题时，你都愿意全然负责，放下执着。梦境也是记忆，给予我们更多的清理机会，因此就安心睡觉吧，让我们的内在小孩替我们清理进化。当我清理时，如果发生更多的状况该怎么办？当清理一段时间之后，你会开始发现很多你以前从未曾意识到的事情，现在你的视野更加清晰了，你对事物有了更深刻的洞见。上帝将给予你很多清理机会，因为你现在已经上道了。记住，这些新发生的状况其实是一种祝福，是成长的助力，帮我们尽快恢复自信。它们并不是考验或者惩罚。我对着谁说对不起？你是对你的仇敌说对不起，你的仇敌就是你内在的记忆程序。也许你是对着自己说对不起，又或许你是对着你内在的神性说对不起。也许你永远也搞不清楚，实际上你不需要知道，你也不需要明白，你只需练习就好。当意识心或头脑下了释放的决心，转化过程就自动启动了。你不用知道发生了什么，又或是如何发生的，我们继续努力就好，着手去做就好。我需要重复整个清理句子吗？不需要，每个工具都自成一个清理系统。完整的句子是：对不起，请原谅我内在创造问题的那个部分。这个含义已存在于任何一个夏威夷疗法的清理工具中。所以当你说我爱你或者谢谢你，就相当于你在全然的负责，也就相当于说对不起，请原谅我内在创造这问题的那部分。这些工具就像是你电脑桌面上的程序图标，你只需双击鼠标使用它，而不用掌握程序是如何被打开的。通过多年的练习，清理会变得相对轻松，请不要把它当作理所当然的，很多人需要清理很多年才能达到今天的状态。
是念谢谢你，算是清理吗？是的，清理就像说谢谢你这么简单。12年前，我刚参加夏威夷疗法培训的时候，清理并没有如此轻松。但每个工具都是神圣的，尽管它们有时看起来可能有些荒谬或者太过简单。就像修兰博士所说的，上帝以尽己所能地简化了这个程序，好让人类去练习。然而，尽管这些工具已很简单，我们还是疏于清理。不管你选择哪个工具，用它就相当于在说对不起，请原谅我内在创造问题的那部分。当我说谢谢你或我爱你时，我是否也需要真的这样想或感受到它？当你从电脑上删除了某个东西，你是否要在删除的时候微笑？你是否需要真做慈祥？你是否需要感到自己在删除它？不，当然不用了。同理适用于夏威夷疗法的清理，只是着手去做就好了，按下那个删除键就成了。我建议你们大声对人说谢谢你或者我爱你，这绝对是触动机缘的良方。当然在夏威夷疗法里，你可以默念也不妨碍效果。和欧波诺波诺适用于每一个人，不管你是否相信它。当你在头脑里复述我爱你或谢谢你时，你就是在释放，你在允许神性照顾好你所有的问题。